在300-400块这个价位，你想要把全铝的持有键盘，不是做工粗糙就是铝皮皮，更何况是在200块。但是它的出现可以说是刷新了我对性价比的认知，最低只要199，你就能买到这样把可自定义的全铝持有键盘。而且就单说它外壳的质感，对比市面上某些所谓180V的旗舰产品，它的外壳甚至还会细腻一些。如果它没有180V，那这把键盘就有220V，就这么夸张，我没开玩笑。其次，它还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进行键盘的选配，不像传统的那种模式，给我的感觉更像是在买一辆跑车。但是没想到它在手感上还能再给我惊喜。我朋友来我家玩问，这是谁家新出的机械键盘吗？我说这是直轴键盘啊。所以这里不得不提到它全新设计的 GAST 结构，有效解决了传统磁轴传感的共振问题，整体声音手感的一致性是非常的好，而且它还有着 0.005 的 RT 精度和网页驱动。如果你追求性价，那无脑入最低配就非常够用了。但你要是追求声音和手感，就可以考虑选择新引力磁轴，3模的话要贵50块，看自己习惯吧，我不算很推荐。但有1万毫安的大电池。那最后10月15号晚上8点首发，附赠一套爱心键帽，全网前3000名还送键盘包。那最后的最后，我是真没想到都快年底了，杀出来这样一个怪物。